铁安，你确定就是这里吗？没错呀，报警人说的地址就是这里啊。不过的话也没有发现这里有人啊，奇怪了，人都去哪里了呀？铁安，你后面呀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一个兔子？不对劲啊！阿蛋，快，跟上去看一下是什么情况？兔子呢？我的天哪，怎么突然消失掉了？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田。枯燥的一天又开始了，上班。哎，这里什么时候来了2个新同事啊？哟，还行哦，千万别让表弟阿蛋看到了，要不然他们就在这里转不开身了。好像是我办公室的这个电话铃声响了，这是谁啊？刚一上班就打电话来，这是啥情况啊？先接起来再说吧。喂，你好。是铁阿们，我这里出现了一个神秘的生物，它正在疯狂的攻击我们啊！快来帮我们！地址是哪里？我们现在马上过去啊。地址就是郊区农庄50号啊！快来！不行了，我先挂了。看来刚一上班的话就接到了大活啊，得赶紧出发呀！看来那边情况非常紧急啊，我们的话得赶紧找上阿蛋表弟一起出发了。再晚一点的话，怕出什么更大的意外啊！现在的话，我们也是赶紧去找这个阿蛋呀。这不是阿蛋吗？我的天啊，阿蛋干啥呢？走啊，赶紧出任务了呀！啥情况呀？我正跟刚来的新同事聊天呢。来不及多做解释了呀，情况10万火急啊，赶紧出发吧！行吧，该不会又出现什么怪物了吧？我觉得10有8九是吧？哎，表弟呢？表弟在出任务啊，要不我们先去看一下吧。行啊，也只能这样了，快走！也不知道他们那边怎么样了，这个神秘生物到底是什么来头啊？得待会儿看了才知道。那么现在的话，我们也是来到了这个农庄啊，从外面看的话，好像没有什么异常啊。天啊，该不会是整蛊电话吧？应该不太可能啊，就算是的话，我们也得过来确认一下，没事了，我们才能放心的回去啊。那我们的话，赶紧进去看一下呗。这外面的话，暂时没有发现什么情况啊。那么接下来我们跟阿蛋的话，就准备到里面去看一下了。你别说，这个农庄还是非常的大的，旁边的话就是海啊，可以想到这农庄有多有钱。哎，这前面的话有个人，不对。这是个兔子，难不成电话里面说的那个奇怪生物就是他？阿蛋，我要准备开始攻击啊！这家伙不对劲啊！我也准备了。但是他怎么没有对我们发起攻击啊？难不成没有看到我们？哇，不好！刚说完他就对我们发起攻击啊！小心啊！这兔子的话有点东西啊哟！哎，怎么突然消失掉了呀？难不成被我们干掉了？不可能，没有那么弱啊！而且右上角的话也没有显示被干掉的这个图标，可能的话去哪里藏起来了？这里面的话又还好。哎，你后面。哇，又是这个兔子，他想干嘛？没有攻击我们，又往里面走了，这是啥情况啊？得跟上去一探究竟啊！这好像的话也没有啊，怎么突然消失掉了呀？那这样的话，只能再往里面调查咯。目前的话也只能这样了呀，要小心啊！这里的话有个楼梯可以上去啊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上面的话也没有什么异常。我们的话再到另外看一下，哎，不对，阿蛋过来，这里的话有个人被干掉了。这好像就是那个报警人啊，看来应该就是那个兔子干的呀！这家伙竟然在下面，看来他好像是在戏耍我们呀。我感觉要不我们先撤吧，我们带的武器不够啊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只能暂时撤退了。对了，表弟呢？表弟应该执行完任务了呀。对了，我们的话可以躲在这里啊，然后的话让表弟过来支援。那你快点打电话给表弟啊，让他过来。喂，表弟啊，我是阿蛋，我和铁安的话遇到麻烦了，快，带一队人马过来支援。你定位发一个，我马上带队过来支援。好的，我稍后的话马上发给你。那么我们现在的话就在这里暂时等待这个表弟的支援吧。Later。这里的话应该就是铁安和阿蛋说的地方了吧？这不是铁安的车吗？看来这一次他真的遇到危险了。不过这一次我带领了大部队过来啊，应该问题不大。铁安、阿蛋，你们在哪？我来了。怎么没反应啊？算了，打个电话给他吧。阿蛋有电话声呀，不小心睡着了。应该是表弟来了吧？没错，是表弟啊，支援已经到了。那还等什么？赶紧出去跟他们会合呀！ Go！ 也不知道这个兔子现在在哪里哦，在这里呀！不好，我们的武器的话也没有子弹了，赶紧跑啊！我们刚才睡着了，他竟然没有攻击我们，快溜！呀，不好，这里的出口被他堵住了。但快，换条路呀！这里不好，这里是死胡同啊！完了，现在我们被堵在这里面怎么办？赶紧冲啊！
阿蛋，快溜！刚才那边出口被堵住啊，这边的话呀，不会吧？这里也被堵住了？这还有其他路吗？应该有吧，再找一下。呀，这就头痛了呀！他又追来了，看一下这里有没有路哦。这里的话有一条，阿蛋，快！还好他没有把全部出口给堵死啊！现在的话，我们赶紧去表弟那边啊！哦，表弟的话在这里啊，表弟在这。哦，田安、阿蛋，你们没事吧？暂时是没事啊，不过那个家伙在后面追着我们啊，一个兔子。问题不大，这一次我带了大队人马，一定能把他给干掉的。先拿上一点子弹呀，子弹的话刚才都打完了，现在的话我们也是准备去对付这个家伙。田安，那个兔子又来了。不用怕，我们人多啊，快对他发起攻击啊！我就不信了，今天会干不掉这个兔子。表弟离他远点，这家伙的话有点强呀，不好，表弟好像被打倒了。这么猛的吗？这兔子，完了！阿蛋小心啊，看来这个兔子不一般呀，我被击飞了，啥情况？我的天哪，头好痛啊！我这是在哪里啊？呀，这刚才好像被那个兔子给打晕过去了。这表弟阿蛋呢？按道理来说，他们应该也在附近的。我们的话到这附近找一下。不过你别说，这兔子也太猛了哦！这是阿蛋吗？田安，别吵，这兔子的话就在这里啊。表弟呢？表弟有没有看到？暂时还没有发现啊。走，我们快走。现在的话得先找到这个表弟才行啊。既然我们都在一起，那么他应该也在不远处吧？对的，可能性比较大。我们的话赶紧走啊，先找到表弟再说啊。田安、阿蛋，我在这。呀，表弟也没事吧？快出来！暂时没事啊，我们的话先离开这里啊，这家伙太强大了。现在首要的目的就是先离开这里呀，这里的话还有被干掉的人，我们的话捡起他武器啊，赶紧走啊！我们得想办法出去啊，这到底是什么地方啊？这里的话有一个，这是地图吗？哦，这兔子怎么又出现在这前面了呀？难不成它早就在这里等我们了呀？不好，它动起来了，只能尝试一下能不能把它给弄掉了。我觉得不太行啊，就凭我们3个还是非常难的，这家伙太强大了，我们先溜吧，后面再回来收拾他吧。那么现在的话，我们3也是选择了跑路啊。这里的话是一个废弃的地铁站呀，我们现在的话要往哪里走？到这上面看一下吧。这要怎么出去呢？这里的话好像都没有地方可以出啊！呀，田安，这兔子又来了！我掩护你，快跑，就往这下面跑啊！不然的话根本就没有地方跑。这里的话有个列车，好像的话还能开，快溜了！这家伙的话应该不会上列车来吧？应该是不太可能啊！呀，没想到我们这次遇到的这个小兔子怪竟然这么猛啊！幸亏的话我们跑到了这个列车上啊，暂时躲过了一劫，门的话也锁住了，这下它可进不来了。而且我已经联系基地过来支援了，我们在这里等就行了。行吧，实在是太不容易了。那么我们本期节目的话到这就告一段落啦。这个兔子究竟能否把它给解决掉呢？记得关注田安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请问2位大哥喝点啥呢？都可以啊，你安排。好嘞，稍等，马上就来。好的。阿胖啊，你有没有听到早上的一件怪事啊？是说今天早上隔壁小镇发生的事情吗？对啊，好像略有耳闻呀。据说那里有一个这个食人飞机啊，已经有很多人被他干掉了。我也听说，不过好像有挺多警察过去了，也不知道结果如何啊。这我也不太清楚啊，不管他了。对啊，这我们也解决不了啊。这2位老哥，你们俩说的是真的吗？真的有这个食人飞机吗？虽然我们没有亲眼所见啊，但是今天早上传得沸沸扬扬的，应该是真的吧？好吧，没事，我知道了啊。按道理出现这个食人飞机基地应该会通知我们出任务的呀，但是这一次的话没有消息啊，也不知道是不是解决了。这不是表弟阿蛋吗？你们俩怎么来了呀？听说你在这里兼职啊，我跟表弟没事的话就过来看一看咯。好吧，不过表弟阿蛋，你们俩有没有听说过这个食人飞机啊？就早上的事啊。食人飞机没有啊。对啊，我也没听到啊。如果有的话，基地应该会让我们出动吧，但是到现在都没有消息，应该不可能吧。
不对呀，我刚才的话还听2位客人聊来着啊，我总感觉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呀。表弟阿蛋，我们还是去看一下吧。那我们要不要回去带点武器呢？这样出去会不会不太好啊？这边要回基地的话有点远呀，而且这不确定是不是真的呀。别着急啊，我先打个电话回基地确认一下吧。但是这个基地的电话一直无法接听啊，这是什么情况啊？不管他了，我们的话先去吧。我也觉得，那事不宜迟，赶紧出发吧。Later， 奇怪了，基地的电话为什么突然打不通呢？不应该呀。哦，天，前面有个东西，这是那个死人飞机吗？我好像也看到了，哎，怎么突然消失掉了呀？阿蛋，你也看到了吧？对啊，我刚刚明明也看到了呀，奇了怪了，这什么情况啊？这该不会是幻觉吧？还是恶作剧啊？不管了不管了，开上车继续走吧。马上的话就到前面小镇了，到前面小镇看一下，我们就知道到底是不是真的了。天，你所说的这个小镇到了呀，但是就目前看来好像一切正常啊。当然这正常的话是最好不过的，就怕它突然不正常啊。目前的话也是没有发现什么异常啊，看一下这里面有没有人啊，到里面问一下这个镇子上有没有出现什么异常情况。这个方法还是可以的。那肯定啊，毕竟问当地镇上人肯定知道的比我们清楚啊。不过这里面表弟阿蛋有情况，这里面好像有人被干掉了。还真是啊，看来事态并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简单呀。这窗户外好像是刚才看到的那个死人飞机，他对着我们的车干啥？我的天！看来这次是真的了呀，天！没错，不过我们现在的话不能轻举妄动啊，我们没有武器啊，得想个方法。天，我们要不从后门逃跑吧？可以啊，先撤回基地拿武器再说。不过这个家伙在这个正门应该看不到我们。来，不好呀！头好痛啊！这是哪里啊？刚才好像被那个食人飞机给攻击了。不过这个表弟阿蛋呢？按道理来说，他应该也在这附近啊。表弟阿蛋，你们在哪里啊？铁安的声音呀，你们俩没事吧？还好啊，这个家伙攻击完我们就走了。对啊，要不然我们就危险了。不过这个家伙跑哪里去了呢？这我醒来的话，他就不见掉了。那么现在我们得开车回基地啊，要不然的话没有武器，再遇到他可就麻烦了呀。呀，不好了呀，我们的车子好像被那个私人飞机给弄坏了呀，这下糟了。那你看一下能不能联系上基地啊？让我看一下。这好像不太行啊，这基地还是打不通。奇怪了，不对啊，算了，我们步行吧，看一下能不能找到有用的车。不好，这个食人飞机还在这个前面呀。前面的话有被干掉的，这个是警察吧？我们偷偷的把他们的武器拿上，说不定的话能对付他。他们的武器我感觉有点悬啊，不管了，先拿上再说啊。哟，不好，表弟快跑！他竟然发现我们对我们发起攻击了。就凭我们现在武器啊，应该是没有办法把它给解决了。我们的话找到机会就先撤啊！阿蛋，小心！我的天哪，直接被击飞到天空啊！没事吧？问题不大呀，得赶紧走啊！这我们不是他的对手。OK， 快溜，跟上我。不过这要往哪里走啊？这边的话好像没有路啊！不管了，阿蛋快跑！这个食人飞机还在后面追啊！这里的话可以上去啊！来了，这上面的话是啥地方啊？不管了，先进来再说吧。不过这里面这里的话竟然是武器库。这里的话是这个小镇的警局啊。那没事了，我刚才还想说这个地方怎么会有这么多武器啊？不管了，赶紧拿上啊！有了这些武器的话，我们才能与这个食人飞机一战呀！拿上这边威力最强大的这个火箭筒吧。然后弹药的话多带一点，准备出去跟他大战一场。我已经准备好了。等我一下，我再拿下这个火箭弹啊，要不然待会弹药不够，可是要吃亏的。OK 啊，搞定了。现在我们也是准备出去，现在我们也是原路返回啊。表弟阿蛋跟上，也不知道这个食人飞机还在不在这里面。竟然还在这里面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啦。直接请他吃我们的火箭筒。小羊还敢过来，怕是魂力歪了。阿蛋，你要小心啊！没事啊，我当诱饵，你们赶紧从背后攻击他。放心，交给我跟表弟啊。这个家伙啊，怕人追了。表弟啊，小心点，他对你发起攻击了。好的。不过这个食人飞机也是有点耐打哦，这个移动速度也非常快啊。不过它这个体型还是挺小的。朝我们过来了。小样，要是它的体积再大点，我们可能还真不是对手啊。不过这个小的食人飞机应该不是对手。
消失掉了。应该是被我们3给干掉了吧？我也觉得啊，应该是吧。不过这个基地的电话还是打不通啊。这基地该不会出了什么事情吧？我们的话赶紧回基地看一下吧。我正有此意啊。好的，那么我们本期视频的话到这就告一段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哦。博士啊，这么着急把我叫回来，有什么重要的事情吗？把你叫回来肯定是有重要的事情啊！最近我们的话也是捕捉到了这个奥本加，也就是奥巴高啊，还有那个李辅西医生。既然的话都抓住了，为什么还需要我呢？你去找阿蛋呀，我已经把事情跟他交代了。行吧行吧，那我去找阿蛋吧。真的是搞那么神秘，当面就不能说吗？还得让我去找阿蛋。阿蛋的话奥巴嘎、奥本加，还有我们的李辅西医生啊。这阿蛋的话好像准备对他做什么研究啊。阿蛋，哟，田安终于来了，等你好久了。你这是干嘛呢？在底下下来，待会儿跟你说。一个个的连说都不能说，我也是服了，非得装神弄鬼。看一下今天到底需要我们做什么吧。这边的话快说。其实也没有什么特别重要的事啊，基地让我们测试一下他们俩谁更强。不过他们现在不能测试啊，需要我们给他改进一下。就这呀，这不是你一个人就能搞定了吗？你以为那么简单呀？我一个人可搞不定啊。对了，表弟呢？我刚跟表弟执行任务呢，基地就给我打电话让我回来了。表弟的话因为有任务在身啊，所以说就让我先回来看一下了，实在不行再叫他。那算了，我们2个的话就已经够了。你先稍等一下，我把他们进行一番改造啊。行吧，那你加油啊。我刚好的话有点累了，去休息一下，待会好了记得叫我啊。哎呀，趁这个间隙休息一下。哟，这个基地的话外星人都搞上了。算了，这事也不归我们管，还是去休息一下吧。这都过去了1个小时了，这个阿蛋怎么还没叫我呀？田，我刚要打电话叫你过来了，我刚弄好啊。这2个家伙好像看起来跟之前不一样了。那当然，这才是他们原本的样子啊。好吧，没想到这个奥本加好像还行吧，并没有那么丑啊。这个李辅西医生的话比想象的更加强壮，就是这个鼻子有点丑啊。是啊，别废话了，我们赶紧开始我们今天的测试吧。行吧，测试他们的战斗力吗？没错啊，但是第一个的话是要先测一下他们的这个抗压能力。行啊，事不宜迟，赶紧出发吧，我还等着准点下班呢。OK 啊，应该的话是能准点下班，我们行动起来吧。那么现在的话，我们也是把他们俩放在了我们特殊的液压机里面，看一下他们俩谁能坚持得更久啊。不过阿蛋呀，你不觉得这个设计有缺陷吗？这个李辅西医生的话比较高啊，率先承受压力的应该是他呀。这好像也有点道理啊，不过得重新弄的话比较麻烦，先测试啊，不管他了。行吧，为了早点下班就将就着吧。现在这个李辅西率先承受了这个压力机啊，被干掉了。之后的话是我们的奥巴嘎，也就是我们的奥本加呀。看一下这个家伙的话，好像坚持的是比那个李辅西医生比较久啊。刚才那个李辅西差不多坚持了5秒钟左右，这个的话都有10多秒了吧。没错啊，看来我们的奥巴嘎比较强一点。接下来我们去我们的实战训练场吧。行啊，赶紧出发。那么现在我们也是把实验转移到了我们的 PK 场，看一下我们的奥本加还有我们的李辅西医生，他们俩谁更强？不过单从体型上看的话，我们的李辅西医生的话会稍微的强那么点啊。不过一切的话都要以实战为准。接下来的话，比赛马上就要开始啦！屏幕前的小伙伴也可以猜一下，你们支持李辅西医生的话，请扣1；支持我们的奥本加，那就扣2。没有点赞、没有关注的，也赶紧点赞关注一波。现在战斗的话也是开始了。这个李辅西的攻击方式有点多啊。他的左手是扔出一个类似于酒瓶的吧，右手的话是拿击剑。但是我们的奥本加的话，攻击方式就非常的单一了，赤手空拳。那这样说，赤手空拳应该是打不过有武器的吧？
这李府西医生的攻击频率也是有点高啊，特别是他拿出他的那个击剑的时候啊，我们的奥本加能不能撑得住呢？哟，什么情况？竟然被干掉了，这就有点难以置信了吧？既然一个打不过，那么我们就来尝试一下2个李府西医生能不能打得过他呢？我们的话看一下吧，感觉2个这个奥本加应该不是对手。毕竟这体型上有差距啊，而且的话还有武器。那么我们这一轮比赛马上就要开始啦！阿蛋准备好了吗？我早就准备好了，战斗的又不是我，是底下的那2个家伙。行吧，那我们的话就马上开始。现在是场上2对1，对我们奥本加也是非常的不友好啊。这边的话轮流攻击啊，双拳难敌4脚。俗话说，这一次奥本加能不能乘胜追击，再次击败面前的2个对手呢？哟，话音刚落就被干掉了一个，这有点强啊，看来应该不是一个段位的。我的天，又干掉了，这有点不太科学吧？那么接下来的话就是3个啊，这3个的话应该是打不过了吧？不过以实力来说，我们的奥本加会比较强点，我们就想测试一下到底几个李府西医生才能打得过1个奥本加。现在战斗的话也是异常的精彩啊！话音刚落，李府西又被干掉了一个，不是吧？又被干掉了一个，这感觉要1v3吗？不会吧，给点力啊，加油！现在场上的话也是在进行1v1的战斗了，究竟胜利会属于哪一方呢？我们的话也不知道啊，只能让结果告诉我们答案了。加油加油，还在继续，胜利会属于谁呢？哟，终于把他干掉了呀！不过这个奥本加是真的强啊。那么我们今天的测试结果就是奥本加比较强，差不多要2个半的李府西才能打得过1个奥本加。好的，那么我们今天的测试到这就告一段落啦，我们下见，不要忘了点赞关注哦，拜拜。